对，我有喜欢的人，而且，他就在这里。我确定，我知道。离谱！什么叫过度解读？这就叫过度解读！明明就是在辩论会上阐述自己的观点，怎么变成人畜跟关爱表白了？可不嘛！一天天把阿尔法跟贝塔挂在嘴上。 说是课题，其实早就谈恋爱了，嗯，还嫌我们主意不好，还增加我俩训练量，就是。我还觉得他说那些话的时候看的是我呢，怎么没人解读啊？那些传我俩绯闻的人，我俩的 CP 粉呢？更铁呀，支棱起来啊！是我不够坦率，导致错失了许多机会。如今还是到了必须放手一搏的时候了。 我需要大家帮我一个至关重要的忙，什么忙、啊？啊、不行，不能就这么算了，杀人放火可不行啊！冷静点，我决定了，我要表白、啊。什么反应？表白跟人出？怎么不行吗？从长计议、啊，要不研究研究杀人放火的步骤？我已经决定了啊。 你慎重啊！你想想以前的经历，你在表白的道路上就没有成功的经验，而且还因为表白惹了不少事儿呢。昨天的我已经不是今天的我，不成功变成人，三思王婉再想想吧，别坏了事儿了。啊，乔乔，我知道你是担心我又搞砸了，但我这次真的不是冲动，我是真的很喜欢任初。 我不想再跟以前一样藏着掖着，结果总是慢人一步。就算人初他喜欢关爱，我也想让他知道我的心意。搏一搏，单车变摩托。行，我明白了，那我无条件支持你。那你想好怎么表白了吗？没有。这事儿吧，得好好想一想。表白这道题我做过，有一个心得。什么心得？啊？ 排除法，只要摒弃孟西白和王新宇的建议，成功几率就是百分之八十以上。那我建议简单点，直接过去，一个拥抱，比说什么都强。哎，那有可能有耍流氓的嫌疑。我建议还是用排除法先计算一下。啊，用数学家的算法不对的话，我们试一下物理学家的理论，用相对论解题呢？我觉得用力学就可以。 不断地施加压力，直到对方崩盘。这都什么跟什么呀？表白最重要的是什么？仪式感。女生都是感性的，要动人。牢记三 W。三 W、哎。这都不知道还表白呢？三 W 记好了。Where？When？Was？Where? 找一个。 最浪漫的地方，选一个最浪漫的时间，说一段最浪漫的情话，这事就成了。听的是有点道理。我女朋友总说我不浪漫，不注意细节。认同。那麻烦各位帮我进行一下数据分析，以学校为半径，寻找。 周围一小时能到达最浪漫的地方，没问题。大家回去都做个分析报告，然后集中研读一下。云计算终于用上了，我编写个程序，嗯、呃，让测算快一点。明天你去游泳馆吗？我来找你。